原标题：中国这个地方妓女横行，人人都是富豪，数万警察围剿被打跑。在中国有一处地方，那里没有守法的公民，全部都是黑社会。没错，就是黑社会，那里没有一个好人。黑社会能干啥？除了黄赌毒什么都不干，因此居住在那里的人都是富豪。有意思的是，妓女这个不光彩的职业在其他地方都是躲躲藏藏，然而在九龙城寨的妓女一个个十分嚣张，在街上明目张胆叫卖。不要小看这些扯着嗓子喊的妓女，随便拉出来一个都是富豪。曾有警察想把净化此地，但由于黑帮拥有极其强大的火力，数万参与围剿的警察全部被打跑，徒增笑话。此地便是大名鼎鼎的九龙城寨。晚清政府把香港割让给英国之后，九龙城寨仍然是中国的，因为当时负责和谈的议认为，香港虽然被割让，但清政府有权利负责监督英国有无不人道精神，英国已经吃到一块肥肉，这点小小的要求于是被满足。后来在斩破香港戒指专条之时，英国政府还特意把九龙城寨写进了条约，并承认清朝对此地地管辖权。就这样，九龙城寨成为了英国殖民地的中国非外之地，城寨的中心则是清朝官员办公的地方，地位相当于现在的领事馆。二战时期，日寇占领香港，也没有对九龙寨城动手，原因则是此地人员负责，拿下此地要付出的沉重的代价。后来这块地又成了日占港时期的法外之地，许多逃难的人纷纷进入此地躲避战乱。二战结束之后，香港再一次成为了英国人的殖民地。鉴于此前签订了条约，九龙城寨渐渐被历史所遗忘，这里的人因没有人管，贩毒、走私、杀人、抢劫的乱世从未间断。直到1984年，中英两国签订《中英联合声明》处理香港问题，九龙城寨的问题也摆在了两国政府首脑面前。最终经过一番商议，决定清除九龙城寨所住居民全部迁徙出去。1992年2月17日，随着九龙城寨最后一位原居民恋恋不舍地迁移出去，九龙城寨彻底成为了历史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